在这个辣椒地这里也待了2、3天了，总算把取暖的问题给解决好了。这下出发就不用担心这个严寒的问题了。在北方这边，如果不把这个事情解决了，那真是寸步难行啊。今天显示有雨有雪，雨夹雪，也没看到它下。昨天晚上的显示有下雨了，也没个准度，所以不管了，反正把事情都搞好了。今天就出发吧，早点出发。现在是12点钟，平时我都是1、2点钟出发的。但是在出发之前，我想先做一件事，就是去买点东西，去看望一个老大爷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前2天啊，他家人过来看望过我，也给我拿了一些东西。大家看一下这个视频。冷了的时候，我真的不喝的，谢谢。晚上打个寒气，这我真的不喝酒。晚上打个寒气。这是家里边的。不要那么客气的。我家就在这，这是我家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刚才那个兄弟是吧？那个。这是那是我家，我儿子。那是我儿子。啊，那是你小孩是吧？是啊，那个红色的那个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不用那么客气的，还拿什么苹果啊？是的，真的。烧饭咋做？那这个你拿回去来，这个我不喝的，真的，我不吃的。喝晚上打个寒气啊！你晚上天冷的时候到北方这边可冷了，过2天还冷，都要零下10几度。没什么拿给你们的，你们先拿给我。喝上2口，打开喝上2口，暖暖身子。好，行了，谢谢了啊。不客气。你们现在出去是吧？出门也受罪。我们回银川了。哦，你们是住银川？我们这来回跑着，都在银川住的。是家在这边是吧？老爹在这边。哦，行。你洗衣服你过去洗了。我昨天晚上已经租过旅馆洗了，洗过了才拿来晒的。哦，不用客气的，还。我说你洗啥？你过去，那不是老爹吗？啊，我知道，看到了，行，谢谢啊。走了。好，辛苦了，好，慢走啊。谢谢啊，谢谢。太谢谢他们了啊！他们就住在那个房子那里。出门一趟遇到太多的好心人了。首先，刚才那2位他不是网友来的，是住在边上的那户人家。前面他的小孩年纪可能跟我差不多的吧。看到我这里露营过来跟我聊了好一会儿，我要把我账号告诉他。他回去了之后，可能跟他爸妈说，他爸妈提着这个苹果还有酒过来给我。我说我不喝酒的，他说暖暖身体什么的，非常热情好客的一家人，非常感谢他们。他们不住在这边了，这边可能是老家吧，他们住在银川那边的，说这边还有位老爷子在家。总之非常感谢他们。这就是他们拿过来给我的。所以说，不要觉得人家对你的好都是理所应当的，是吧？而且我也知道他们家在那里，就去买点东西去看望一下老人家吧。真的是非常善良的一家人啊！为他们的这个善举，把这些垃圾都收拾了，拿去丢掉。这个也用不到了，用到的那些全部被我切下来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边是回族的原因啊？这边卖猪肉不叫猪肉，叫大肉，里面都是卖猪肉的。你看，这里有个大肉店，这是猪肉店。也不知道买啥，买点水果吧。再搞把香蕉。好，我已经把小黄车从下面拉上来了。现在去大叔那里，不知道在不在家啊？就这个。你好，有人在家吗？这还有门铃啊，按一下。哎，出去了吗？哎呀，有点尴尬了，敲了门没人在家。这是他们家啊，按了门铃也没人出来。应该是不在家，出去哪里了？既然买了给他们了，就不会再拿回去了，就放在这里吧。回来了他应该会看到的，而且他们应该也看我视频了，因为他知道我账号了。想去看望一下大叔，结果他不在家，希望那兄弟看到视频之后告诉他一声，不然他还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莫名其妙的。为什么2天前的事情我今天走了才把这个视频发出来呢？是因为这2天主要是先把这个取暖的问题解决好了，再出发。这个事情还没解决好，如果我就提前去看大叔的话，那想着我这2天还住在那里是吧？就买这东西过去的话，好心人能体会到这一点的，不必多说了。今天风大，搞块保温棉在前面给大水挡挡风，现在都吹不到它了，而且还盖着这个毯子。拉了炭，拉了炉子，又沉了不少。不过那炉子只有个2斤左右，也不算太重，主要是炭。慢慢走吧。
你看这么冷的天，还有这个白鹭，好大只啊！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以及冬天的洛阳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曾经无知地这么想。光阴它带走四季的歌里，我轻轻地悠唱。风花雪月的诗句里，我在年年地成长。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一个人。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等待的青春。这一块就是中陵县的县城了，那边。不过我的路线是往这边走，好大的风啊！风拍打在脸上，格外的冰冷。这大喜也是，他不怕冷了，好像叫他趴下去，非要好奇看外面。这倒是不陡啊，有那个东西挡着了。大喜，没事啊。中陵黄河大桥，长度有1.1公里呢。以前从来没见过黄河的我，出来一趟也见过很多次黄河了。趴下。哇，今天风太大，太冷了，走了30多公里。这踏雪也冷了，把它放下来，迫不及待进锅了。在这个玉米地边上找了个路，中间那个路挺宽的。玉米地这边的玉米地跟其他的玉米地还不一样啊，这边都是湿哒哒的，很泥泞啊，下不去了。可能在这里露营了，马上没人过来应该。等一下，哇，这风太大了。又冷，风又大，狗冷的问题就解决了，接下来解决一下人冷的问题。先把炉子升起来，让自己暖和起来先。着了。外面风太大了，那有害气体会从这个进风口这里吹进来啊。用这根小的管子从这里伸到另外一个窗口出去，见招拆招。好了，就这样，狂风任你吹，你看，倒吹过来了，没事。刚从外面拿进来，外面的气温是0度，现在。看点了也有1个小时了，我刚才坐在这里休息啊，慢慢的越来越舒服了。这个就放这里，我现在要煮米饭了。今天晚上只能在小房车里面坐来吃了，外面风太大了，没法炒在外面。买了块肉啊，一边煮米饭一边搞菜，两边同时进行，快点。外面不能做饭，肯定就得在里面烧着吃了，看看怎么弄着吃。好久没吃过这个蒜苗了，今天看到有，买了一些。白菜买了1颗。
拌好了。哇，烧的好旺啊！今天搞得还算挺早，找露营地也早。这个肉就跟那白菜拿来一起烧。上次买点那个老干妈，放点老干妈进去。外面风太大了，大家随便出去炒两下，根本没法炒。这取暖炉也是来得及时啊！这2天刚好就大降温了，一天比一天冷。从今天刮大风开始，现在温度控制在20来度，外面的风还在吹个不停。这白菜好吃，这样烧。暖和。有些朋友说担心我这个炉子晚上会碰到它，烫到自己，完全不用担心的。就说当然这个炉子放在平面上也没那么容易把它碰到，再加上还有这个烟囱啊，牢牢的勾住这里，相当于抓住了，不可能把它给搞倒的。所以说用了还是有这个经验的。去年也用了一个冬天了，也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事。哇，好大风啊！外面吹的，你看，寒风刺骨，外面。搞一口打打寒气。
最后一小口。是有点暖和，不过这里面本身就暖和。好猛！还好有2根管子，不然的话今天晚上连这里面都没法住，除非你不取暖，不然的话那个风倒灌进来根本受不了的，一氧化碳中毒。现在温度一直保持在这个25度啊，非常的舒适。这是踏雪吃的，搞了好多的肉拌在一起，汁也有了。吃吧，吃饭了哈。不管它了，这个踏雪它可能现在还不太饿，等是饿的话会自己出来吃的。这2天晚上的事，主要是外面风太大，可能想躲在那个小窝里面暖暖的，不去打扰它了。中午的时候随便煮点面吃的，他吃了挺多面的。然后下午还喂了1根火腿肠它。昨天没有拍视频，所以今天又没更新视频。今天晚上我睡觉的话，就是把这根进风口的管子这样拱起来，像拱桥一样，我脚就从这里伸下去啊，这样子睡觉啊。这个管子是没有热量的，它不会烫的，只有这个排风管啊、排烟管到这里才会热，才会烫。而且外面风太大了，狂风肆虐啊，随便的怎么吹是吧？那个风都是这样子相互从2个窗外面相互排斥。不会把那些有害的一氧化碳排到这个小房车里面睡觉，非常的安全啊。现在小房车里面非常的舒适啊。今天吃饭也早啊，在这里好好休息一下先，等下简单剪一下视频啊，晚点再睡觉。